怎么都还没来啊？哎，你怎么先吃啦？哦，没有啦，我早上睡过头，差点迟到，就早餐都还没吃哎。哦。现在我们要介绍在中餐里面碗的使用。吃饭的碗在中餐中是很重要的餐具之一。碗在使用时应该双手拿起来，确定拿好之后，用另外一只手拿筷子。端碗的时候手要拿稳，大拇指在上面，但不可以伸到碗内。有些人端碗时把大拇指伸到碗内，这是非常不卫生也很不礼貌的动作。另外记得把其他的四指自然的端握就可以。我们在食用时要记得以碗就口为原则，但有个例外，就是如果我们是在一般正式的晚宴，通常我们是不会把碗端在手上，而是以筷子跟汤匙取用碗中的食物。你喝汤也会翘小拇指哦？对啊，习惯了。哦，我之前也会，但是有人跟我说这是一个很不好的习惯，有时候就改掉了。是吗？没关系啦，轻松自在比较重要嘛。哦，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中餐在汤匙的使用。使用的方法是以大拇指、食指夹住匙把，中指在后面顶住，记得小拇指不可以掐起来。使用时手背更不要张开，以避免与人相撞。餐桌上如果没有摆设汤匙架的时候，我们用过的汤匙应该放在盘子的边缘，或是放在汤碗里。另外也不可以把我们的凹槽往下挂在盘子的缘上，以避免我们的汤汁呢会弄脏桌布。注意汤匙不可以用这个舌头去舔食或含入口内，只可以将这个池中的食物呢收入口中即可。我跟你说，我们那个经理实在有够机车的，我看应该没有人忍受得了他了。该吃什么好呢？哎，有贡丸呢，最喜欢吃贡丸了。怎么夹不起来啊？啊，终于夹到了。我们接下来要介绍中餐筷子的使用。一般筷子我们必须成双使用，而且它是我们中餐中非常重要的餐具。使用筷子要注意的礼仪，比如说我们拿筷子不可以翘起手指，停止用餐的时候也应该放在筷架或平放在桌上。当我们使用筷子夹菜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千万不可以将筷子在盘上翻来翻去，或者试着翻搅食物，夹起食物呢又放下去，或再夹取呢不同的食材去戳取你夹不到的东西。也千万不要在汤里面去翻搅，或在这个菜中去挑选你喜欢的东西。与人交谈的时候要记得暂时放下筷子，不要一边说话一边挥舞你的筷子。不管您的筷子上面是否有残留食物，千万不要用嘴巴去舔它，因为舔过的筷子啊，您再去夹菜会让人很感觉倒出胃口的哦。所以呢，另外筷子还有一个禁忌，我们不要把它插在食物的上面，因为在我们中国的习俗啊，只有在奠祭使者的时候才会有这种插法。哎，干杯！干杯！哎，你那时候酒量变差了，喝那么小杯，来，要喝大杯的，这样才有诚意啊。不要这么大杯还得了？不行，要有诚意。不行不行，酒精浓度太高了，晚点。接下来介绍杯子的使用。一般我们中餐所摆设的杯子可以用来喝酒或喝饮料。那当然它不像西餐对于酒杯有很多的分类，但通常我们在选酒杯时，一般如果选择比较烈的酒，会选择稍微小一点的酒杯来使用。另外在中餐的宴会也会依据我们酒的一个种类来摆设适当的杯子。服务生先生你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的？我需要一罐红酒。我请稍后。这是你的红酒，请确认一下。对，需要帮你倒吗？好啊，请慢用。
哎，我们今天都吃海鲜，你怎么叫红酒啊？这样不会很奇怪吗？我就是喜欢海鲜配红酒啊，这样才对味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这个餐酒饮用的一个时期，一般我们可以分为三类。酒的话有分为餐前酒，包含像开胃酒，这个是属于酒精浓度比较低，味道比较清淡，甜度低一点。第二个是佐餐酒，就是属于酒精低一点的。再来是餐后酒，它包含的是像烈酒或者是利口酒等。如果我们在中餐的一个餐酒搭配，一般我们比较常见的是像高粱或者是绍兴酒。如果我们有搭配葡萄酒的话，我们要先考虑一下这个葡萄酒跟食物的一个平衡，因为我们在中餐里面比较常出现一些 sauce， 包含像酱油、生姜或者是辣椒等。另外在餐后酒的话，比如说我们用餐的这个酒会以利口酒或者是像白兰地、波特等来当代表。其中利口酒因为它的味道会比较香甜，所以它也有香甜酒之称号。那利口酒的功效呢，它可以清口助消化，所以它十分适合餐后来饮用。那像波特酒的话具有甜味，非常适合搭配甜点跟水果来使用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我们的佐餐酒不宜点这个酒精浓度这个太高的烈酒，比如说像威士忌等，因为你的酒精浓度太高的话，有时候也会影响到食物的美味，反而会适得其反。哎，我们这桌的菜怎么都还没来啊？别桌的都已经来了耶！哎，来嘞来嘞，来上菜喽，小心烫。哎，你在干嘛？我在转菜啊。吃啊！好。
哎呀，先别激动啦，说不定经理也是为我们好啊。对啊，说不定他想我们从中学到什么东西嘞、学是可以学到什么啊？分明就想刁难我们啊！你别乱说啊，等下被别人听到就不好了啦。到时候就跑去跟经理打小报告，我们就糟糕了。他才不会来这种小店呢、搞不好啊，他正在跟他的小秘书们共进午餐呢、你就别激动了吧，这种无中生有的事情就不要发狗了。好啦好啦，不说了啦，说说而已嘛，赶快吃啊！啊，吃吃吃。小心拉肚子，我跟你讲。才不会嘞，我从小到大都是这样吃的啊。太可怕了，真的太可怕了。哦，张长免疫力啊，我妈就是这样跟我讲的。邱新玉，等一下到我办公室里来。是经理。哎，就跟你说，不要在公共场所乱讲人家的八卦了吧。对啊，你看你，现在倒大霉了吧？好吧，兄弟。完蛋了啦！好，赶快吃啊，赶快回去工作啦！快吃快吃。经理耶，我竟然惹到他，你觉得我会怎么样？你哦，这次大事不妙啦、我会不会被炒鱿鱼？这我就不敢跟你保证了。你上次不是还跟他大小声的吗？这次又被盯上。因为我跟他道过歉啦、我怎么知道啊？之前没有被被人偷听到过啦。啊，不要再想了。其实想去了吧？对啊，赶快吃啊！怎么还吃得下？用餐时，我们要注意，切勿大声喧哗，非但会引人侧目，也会破坏整个用餐的气氛。我们坐在餐桌上，千万不可以把我们的杯碗筷拿来当玩具，或者是呢频频离座跑来跑去，也不要把我们的身体伸长起来，把这个筷子呢拿来夹菜。这样是非常不礼貌的。我们在中餐会附有一个圆桌的一个转盘，当我们取完菜肴的时候，可以循时钟传给下一位使用者。转动的时候不要太过用力，并且你要注意到同桌宾客的这个杯碗是不是有没有贴近我们的转桌，才不会造成旋转的时候我们会碰到杯碗。另外我们也需要注意到是不是有别人正在夹菜，您就不可以去转动这个转盘。一般共桌吃饭都是为了公共卫生，大部分呢餐厅都会准备这个公筷母匙。那公匙的一个使用上你要注意，我们用完后在公盘的这个右边放置好。若您有需要这个酱醋等这些调味料，不可以用自己使用过的餐具来使用，应该用其他干净的巧匙准备呢，酌量取用即可以。有什么好吃的嘞？有没有我最喜欢的干贝嘞？没有，算了，我还是吃我自己的好了。
好热哦，热到我都要流鼻涕了。在礼仪中，常强调坐有坐相，吃有吃样。它的用意是要提醒我们用餐时坐姿要端正，一方面符合礼仪，再者对身体的健康也比较有好处。吃饭时趴在桌边吃饭，或一只手托着腮帮子，都会影响用餐的仪态，也会影响我们同桌用餐人的食欲。所以呢，带着愉快的心情用餐，并且细嚼慢咽品尝食物的美味。有些餐厅在我们的餐桌旁会有服务人员，服务人员他可能会按菜肴、按人数的这个比率分给在桌的客人。但是若没有服务人员帮忙分菜的时候，您也不要在盘中分搅这个菜肴。另外，我们在咀嚼食物的时候，要记得不要发出声音，或者是您要使用这个湿纸巾的时候，记得不要用力的去拍它，有时候您会吓到您旁坐的来宾哦。另外记得湿纸巾是用来擦手的，不要拿来擦脸或者是擦您的餐具，这样可是非常失礼哦。哎，小姐，你的汤汁都喷过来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再来，我们要介绍面条的吃法。使用面食时，用筷子夹面条，放在我们的汤匙中再吃，看起来会比较优雅。另外，不要把装有面食的碗端起来直接喝，喝的时候不要发出声音。用餐时，避免这个破坏整个佳肴上的一个整洁，所以我们在拿取的时候要小心。另外，我们介绍汤包的吃法。一般汤包因为里面有汤汁，所以它的温度会比较高，我们享用的时候可以利用筷子夹起来放在我们的汤匙内，轻轻地用筷子把皮剥开，让热气流出来，再将底部清沾酱油摆在我们的汤匙中，夹起少量的姜丝放在我们汤包的顶端，再进行享用。